先來關心的是，這嘉義太保的高鐵橋卡呢，昨中晝有一台轎車因為倒彎的時無照這號誌行，甲對向的沙石仔車安尼弄做伙，結果這台沙石仔車當場失去控制，衝入去邊仔的環衛園，因那轎車呢嘛是弄去到路邊。這沙石仔車的駕駛翁仔某，也閣有轎車駕駛某仔囝，攏總有4個人吊傷送病。一台轎車拄倒彎要過路口，後面去互對向的沙石仔車弄去路邊，分隔島頂面的車廂頂弄甲斷去，沙石仔車嘛失控，並且衝入去邊仔的田內底。要弄到進前，有先剎車之後起喇叭啦，尾部反正剎車是應該有轉動方向盤的，就是稍微有閃過了。經到場了解為一部自小客車行經路口左轉時，與對向行駛而來是砂石車發生碰撞，雙方駕駛及乘客意識均清楚，且酒測值為0，後續則送往醫院救治。警消人員接到通知，聯名趕到現場，發現轎車內底民眾甲沙石仔車內底駕駛攏有受傷，受困佇車內。消防人員趕緊救因出來，送因去病院。這場車禍計共造成2車4個人受傷。據現場回報為一引車與小轎車的車禍那傷者分別有4名，分別為一男50歲及3名女性31、46及54歲那皆為肢體擦傷，意識皆清楚。23中晝的時陣，嘉義縣太保的台37線甲嘉56線路口發生這件沙石仔車弄轎車的車禍，兩邊駕駛攏無食酒。警方初步研判，可能是轎車駕駛無按照號誌倒彎，才會甲對向駛來的沙石仔車發生相撞。詳細發生的原因，閣要等進一步的調查才會當知影。記者林慧婷，嘉義報道。